你倒是牺牲掉自己的幸福，让小燕的感情有个好的归宿，好吗？反正你也不打算爱了，娶谁不是娶啊，是吗？对不对？王林，怎么说话呢？马队长，你倒是可怜可怜她好吗？像小燕这么好的女孩，是不应该被伤害的。你既然不打算英勇爱情了，那至少你有同情吧？现在整个区委都知道你俩要结婚了，她连喜糖都发了。你让她的脸往哪儿放？ 你让谭书记跟赵政委的脸往哪儿放呢？我求你了，好吗？莫莉知道自己犯下了错，但是事情已经无法挽回。为了小燕，她必须去说服马龙。只有这样，才能阻止林武阳去伤害小燕。好吗，马队长？ 你为什么非要让我娶小燕呢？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现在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只有这一个了，是吗？因为我真的是没有办法了，所以我才这样求你的。就答应我吧，好吗？你为什么要求我呢？事情闹到这个地步，我也有一定的责任。你有什么责任？那天我来找你，我说让你去帮助小燕，然后是你亲口答应我说要……我答应什么了？ 我答应我要娶她，我跟她结婚吗？我只是答应了她可以当她的入党介绍人，可以接受她的入党申请书，仅此而已。我还答应什么了？就只是这样吗？我什么意思，他最清楚。你问他。没错，你俩就是这个意思。我估计你误会了。那完了，我把你的意思误解了。我以为你要跟她好。所以你就撺掇她。 生下了结婚报告是吗？是。莫莉同志啊，你怎么能这么糊涂呢？对不起，可事情现在已经晚了，马队长，你真的就帮帮他吧，求求你了。行了行了，你什么都别说了。马队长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我说过什么都别再说了。我现在就想问你，你真的？ 想让我娶小燕是吗？是，真的这么想？是真的。看着一脸真诚的莫莉，马龙心中产生了怜悯。莫莉说的也有道理，既然自己已经不能再去相爱，何不把幸福留给别人？好，我答应你，我娶她。真的吗？ 谢谢你，马队长。谢谢你，那我们再谈谈几下，等你吃饭。莫莉，啊，谢谢你，马队长。谢谢你，谢谢。你确定你现在很冷静吗？你知道你刚刚答应莫莉什么了吗？你刚刚答应她你要娶小燕。 你答应他是娶小燕，你现在确定你真的很冷静吗？小燕，小燕，答应了。他真的答应了？当然了。莫莉，啊，你说什么？我说啊，马龙答应和小燕结婚了。<笑>真的？真的？马龙亲口告诉你的？那可不。嘿，这小子，我死说歹说的都不带松口的。 你一说他就答应了，他呀刚才觉得太意外了，一时没反应过来。不过他说了，他忙完手上的活啊，就过来找你。<笑>这么好的事儿，他还忙什么呢？他不赶快过来？哎，呀，干嘛去？我去找他。你妹妹有点着急啊。废话，哥你不急呀、啊？那个莫莉。 马龙真是亲口答应你的，亲口答应我的，说要跟小燕结婚。太好了，那个刚才大姐这对你态度不太好啊，那个赶紧进屋喝点水吧。哎，快！这兔崽子葫芦里卖什么药呢？等会儿。 有完没完？哎，终于理我了，营长。我想请教你个问题啊。
你是怎么做到三言两语就把自己给嫁出去，完事儿还跟没事似的？太真了，你在这看材料啊？云长，你跟我说说来。哎，你知不知道你刚刚答应莫迪什么了？我娶小燕了。完了，这下好了，你以后做梦就不能叫别的女人了。你可得想好了。除了苗青，我谁都不娶。你没听茉莉说吗？现在这个事儿弄得满城风雨，我要是不答应，小燕会很难堪，茉莉家在中间也会很难做。哎，我有点想不明白，小燕喜欢你，你就能娶她，那茉莉还喜欢你呢？政委和大姐跟你讲了那么多次了吧，你都没有松口，怎么茉莉一说你就答应了呢？被茉莉伤心了，是吗？你瞎胡扯！你听我分析啊，茉莉就是喜欢你。首先啊，你就没喜欢过小燕，根本呢就不想跟她结婚。你说的没错。可是为什么茉莉一说你就答应了呢？你们俩是因为相互喜欢、相互着想？你放屁！你什么都不知道，别瞎说。谁说我跟茉莉相互喜欢了？我没说，你自己说的。营长，那我问你，你到底喜不喜欢茉莉？我对茉莉是责任，她也不可能喜欢我。她怎么可能不喜欢你呢？那她喜欢我，她能让我去跟别人结婚吗？她这是在试探你啊！有病吧？有这么试探的吗？啊，让我去跟别人去小燕，她这是试探我。你这情况当时跟我一模一样，说你没娶过媳妇儿，所以你不懂吗？我媳妇儿跟我处对象的时候，她带着她女朋友来见我的，真的。完事儿，她非说她把她朋友介绍给我，我说我不，我就得跟你在一起。结果怎么着？我就跟我媳妇儿好上了。后来我就问我媳妇儿，你为什么要把你女朋友介绍给我呢？她跟我说，不这样我不知道你的真心话呀。她是用这招把我的真心话给逼出来。不会，茉莉不会，她心眼没那么深。你现在情况跟我那会儿是有点不一样，不一样在于小燕喜欢你啊，她跟小燕又是朋友，所以嘛，她来问你，你有没有可能喜欢别人，你倒好，一口话给别人回绝了，说你不会再喜欢任何人，怎么办？人家伤心了。既然这样，那还不如让你跟小燕好，至少对人家小燕同志好，对不对？明哲，我跟你说，你赶紧把这事儿给回了，要不然。你得后悔死。回什么？我怎么回啊？哎呀，这包了一上午的饺子啊，现在终于可以吃下肚了。大家把酒杯都端起来，我要说两句。来来来，端起来，端起来。哎哎，小燕，端酒杯。小燕，燕儿，赶紧把酒杯端起来。赶紧的。哎呀，不好意思了你。哎呀，今天是个重要的日子，在座的都不是外人，我们今天要见证一个非常幸福的时刻啊，那就是马龙和小燕的幸福生活就要开始了。来，干杯！来来来，谢谢他们，干杯！哎，恭喜恭喜恭喜！等一下，今天不是我的好日子吗？那就我说了算，你们都得听我的。行行行，听小燕的。坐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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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说，这杯酒我要先敬茉莉，谢谢你。为了我的事儿，费了那么多心。你真是我的好姐妹。我其实也没做什么，这不是你应得的吗？是，是啊，是我应得的。
这第二杯酒，我要敬你。谢谢你答应娶我。没事儿，这第三杯呢，我要敬我自己，因为我做了个决定。皮儿，马龙，你确定真的答应娶我了吗？对啊，我娶你。确定？谢谢，但是我不会嫁给你。燕儿，说什么呢？刘东、茉莉，你俩给我听好了，今天你们给我作证。今天，现在。是我谭小燕甩了他马龙，不是他不要我。小燕，你说什么呢？你不是喜欢马队长的吗？那是以前，现在我不喜欢他了。你说什么呢，小燕？啊，小燕，燕，你说什么呢？啊，哎，小燕，小燕，小燕。小燕儿，哎，小燕儿，燕儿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就不结婚了呢？我没说清楚吗？我不喜欢马龙了，我不可能嫁给一个我不喜欢的人吧？你看你哭成这样，你像不喜欢他吗？你跟你姐还不说实话呀？你今天上午不去找马龙了吗？你们俩都怎么说的？到底发生什么了？你们俩怎么不结婚了呢？啊！不哭，怎么回事？可不嘛，小燕这么一说，这小子比兔子跑得还快呢。哎，你那宝贝妹妹为什么要回国呀？你说为什么呀？他说马龙不喜欢他，不是我就不明白了。你说马龙要是对小燕没感觉的话，他为什么当着小燕说喜欢他呀？人家马龙压根就没说过这句话。怎么没说过呀？哎，小燕亲耳听到的。小燕是不是听岔了？小燕傻呀？再说茉莉也说过，茉莉亲口说的，说马龙说喜欢小燕，知道吗？我的谭杰同志，我都压根没好意思告诉你实话。你说现在出这档子事儿啊，要么就是有天大的误会，要么就是中间有人隐瞒了什么。谁隐瞒什么？谁能有那么坏呀？除非茉莉，肯定是茉莉干的呀，肯。
肯定茉莉在这里面使坏了。为什么要这么干？对她有什么好处？我哪知道啊！我还想知道这理由是什么呢？哎呀，如果非得找一个理由的话，那就是茉莉也喜欢马龙这小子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就能解释清楚了。我明白了，肯定是这样的呀。小燕先喜欢上了马龙，他也喜欢，可是他没好意思说出自己的心思，然后就想方设法把他们俩搅和黄了，就可以名正言顺地追马龙了。哎呀，就是这样。要是这样的话，茉莉这丫头也太有心眼了吧。我早就说过，茉莉她不简单，你们谁都不信。现在叫什么？现在叫知人知面不知心。给马龙的。马龙穿上这个会不会特别帅呀？那你既然不打算爱别人，就给小燕一次机会吧。你就当是牺牲掉自己的幸福，让小燕的感情有个好的归宿好吗？反正你也不打算爱了，娶谁也不是娶啊，是吗？赵德军，到，赶紧去把马龙给我绑来，要不然你就别回来。媳妇儿，这事儿你不能要。眼看就要成功，却突然发生了变故。茉莉真的已经尽力了。此时她的心中惶恐不安，她不知道明天将怎么面对小燕儿，怎么面对马龙，还有谭大姐和赵政委。茉莉，大姐，你去帮小燕请个假。小燕怎么了？别提了，昨天晚上一晚上没睡，一直在哭，这天亮了才睡着，怎么上班啊？大姐，小燕到底怎么了？干嘛要突然反悔呢？我正要问你呢，你为什么撒谎骗小燕啊？我没有撒谎，确实是马队长亲口答应的。他答应什么了？他只答应收下小燕的入党申请书，答应对小燕好点。他什么时候说喜欢小燕了？啊，他什么时候答应娶小燕，跟小燕结婚了？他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没说。你为什么穿对小燕要打那结婚报告啊？我以为。你以为什么？茉莉，你这人挺聪明的，一点都不笨，而且也不是个粗心的人。我就怀疑了，为什么在小燕的问题上你却总犯错误呢？是吧？实话跟你说，你看起来呀文文静静的，可是有的时候这心思深的太吓人，就连我都看不透你。茉莉，你跟我说句实话，是不是有什么事儿你瞒着我呀？大姐，你说什么呢？行，既然你不愿意跟你大姐说实话，无所谓。不过我要劝你一句，作为小燕最好的朋友，最信任的朋友，你呀，从今往后做人要厚道一点。大姐，你听我解释行吗？解释什么呀？你不用跟我解释啊，有些话留着跟我们家小燕解释去。不过我还是要警告你，作为小燕的姐姐，我还是要提醒你一句，如果我们家小燕从今往后在你身上再受什么委屈的话，我绝对不会袖手旁观。喂，是茉莉吗？你又要干什么？怎么听到我的声音这么激动啊？我只是想问一问，昨天晚上怎么样了？马龙去了吗？作为朋友，我只是想关心一下小燕儿。我告诉你，林无恙，马龙去了，而且还要答应娶小燕儿，你休想再从中捣什么鬼了。哎，小燕儿，你不是不来了吗？我要是永远都不出现，你就高兴了。不是，小燕儿，
我总觉得你这两天怪怪的，昨天怎么了？为什么要悔婚啊？装，再装，你这样不累吗？茉莉，我真没想到你能伪装得这么好，你怎么不去当特委啊？小燕，你胡说八道些什么呢？你急什么呀？我还没骂你，就算对你客气了。小燕，我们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别过来了。对，误会大了去了。我误会你真心对我好，我误会你把我当姐妹当朋友。其实呢，我一直都是你的一颗棋子儿，是吗？他俩平时多好呀。就是啊。你自己做的事你还怕人家听见啊？小燕儿，是不是有人跟你说什么了？是不是刘明一啊？小燕，你要相信我，我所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你好的。我就是因为以前太相信你了，所以我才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。你说什么呢？你知道些什么呀？你认为我会知道些什么？茉莉，还是你有什么不可告人的事儿瞒着我呀？小燕，我承认我是有一些事情没有跟你说，那是因为有一些特殊的原因，但是你相信我，往后有一天我一定会跟你解释清楚的。你少给我来这套！你口口声声说对我好，其实呢，你都是为了你自己。你快收起你这副假惺惺的嘴脸吧！我谭小燕是傻，可我还没傻到分不清好赖。我告诉你，茉莉，今天我把话说到明处，你有什么要争的要抢的，我请你刀对刀，枪对枪，明着来，别像小人一样在暗地里使绊子。小燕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跟你争什么了？抢什么了？你一个说话办事喜欢藏着掖着的人，你凭什么让我把话说清楚呀？你不就是喜欢玩这种虚头巴脑的游戏吗？好啊，我陪你玩，行吗？小燕，你让我怎么解释你才会相信我呀？真虚伪！茉莉，我今天才看清楚，你原来就是个伪君子。小燕，我谭小燕真是瞎了眼，竟然会把你这种人当朋友，会恶心。小燕，我到底做错什么了呀？你这前前后后拖了多长时间了？赶紧去医院看看吧！啊，别拖了，你再拖下去容易出事儿。哪有那功夫啊？来，这是肥龙所有的材料，你跟我一人一半。看这有用吗？这韩老哥啊，对肥龙和他的匪帮那么了解，我怀疑他们之间肯定有关系。我想通过了解肥龙，看看能不能了解到其他的匪帮。云长，别太苦了自己。自负了吧？我真没想到你为了阻止我跟小燕，你使出这么卑劣的招数。走开，让我过去。走开！松手！松手！你怎么了？啊？你脸色怎么那么难看？不用你管。走，我带你去。我说了，不用你管。我警告你，不要再跟着我了。你要是再跟着我，我就站在这儿不走了。
一连串沉重的打击之后，莫莉终于倒下了。此时，林武阳来到了她的身边，假惺惺地装作对莫莉细心关照，但莫莉的心中很明白，她只是演戏给自己看，妄想自己能够因为感动而改变主意帮助她，这让莫莉感到恶心。 还是热的呢，来，我自己来吧。海鲜八碗大碎啊，多吃点。
不想吃了。那我给你搁这儿了啊。锅里还有呢，有人想吃的时候自己盛。厨房我已经收拾干净了，我走了啊。对了，药呢我给你放这儿了，一天分三次，白色的2粒，黄色的1粒，千万别空腹吃，那样伤胃，记住了吗？知道了。好了，我走了。我想吃药。知道这段时间我做了很多伤害你的事情，我也知道你的心里在滴血，我又何尝不是呢？我当着你的面捅了你一刀，转过身去我就会捅自己2刀3刀，我后悔我为什么要那么伤害你。可是你的伤口有人看得见，我的呢，谁能看得见？婊子走了，你又不理我了，你知道我有多少次想一枪结果了自己？那你怎么不去死呢？你还活在这儿干嘛？林无恙，你什么时候变成这个样子了？你怎么总是在给自己找那么多的理由呢？不管怎么样，彪子是你最好的兄弟，你把他杀了，这是个事实吧？我不否认是我杀了他，但我相信他愿意死在我的手里。为什么？他扛不住了，他一直顶着恶魔中校的头衔，共产党在四处追捕他，他与其死在别人手里头，还不如我送他一程。因为绝望，那种注入到骨髓里，注入到血液里的绝望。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会变成今天这个样子，我疯了吗？也许我真的像你们说的那样，我真的是疯了。可是为什么？我一直不知道为什么。肥龙已经死了好几个月了，你老大诈尸啊！我老大死了？我老大死了？江文军同志，你告诉我，我老大是怎么死的？我老大死了。我老大死了，我反正是可以我老大的事都告诉你们了，我该说的事我都说了。长官，还有什么不该说的？不该说的，长官，我就是知道了，我现在也不能说呀。喂，你给我，你给我出来。我听说前段时间有一帮人把共产党的公粮给劫走了，马龙一直在追查他们，对吗？你想怎么样？我没想怎么样，我只在想如果我找到他们是找到他们能怎么样？还是要与共产党为敌吗？我找到他们可以为彪子报仇了。永远改不了吃人的本性。你刚才做了这么多，就是为了这个目的吧？是吗？彪子是我兄弟，我为他报仇，那是天经地义的事情吧？别闹了。我没闹。林无恙，你变了。我原来认识的你不是这个样子的。你还是走吧，继续去做你的刘明一。继续去做你的刘明一，走，你走啊！
说对了，你心里有个马龙的，对吗？好，你不见我可以，但是我告诉你，你一样见不到马龙。还有，我会让你身边的那些所谓的朋友，我会让他们一个一个的死在你面前。然后你干嘛不让我问了？他明显在那胡说八道呢。他都怕成这样了，能问出来什么？怕才能问出来呀。关键是他怕的不是咱们。那他怕谁啊？走。去哪儿啊？调查他的家庭关系。茉莉，你脸色不太好呀，怎么生病了？没事。茉莉，小燕儿和马龙这婚真不结了，你知道出什么事儿了吗？我早上看见小燕儿的时候，她那脸拉得跟驴脸似的，而且也不来吃饭，真的没事儿？没什么事儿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她跟小燕儿两个人以前进进出出总在一块儿，现在谁也不搭理谁，肯定有事儿。那天啊，谭书记训他了，我听了两耳朵，话里话外的意思好像是说他把小燕给涮了。怎么说的呀？好像是说小燕的婚事是他搅黄的。看不出来吧？平时两个人的关系有多好呀。燕儿，小燕儿。小燕儿，小燕儿，哎，看见小燕儿了吗？小燕儿在水房洗衣服呢。哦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小燕儿，听说你今天没吃早饭啊？啊，那个食堂今天做了你最爱吃的小鸡炖蘑菇，我特意给你打了一个鸡腿儿。别洗了，我来洗，去吃饭。别假惺惺的了啊！小燕儿，自打那天你说了那些莫名其妙的话以后，你就一直没理我，我是不是做错什么了？做错什么，你心里不明白吗？你是不是跟他们想的一样，觉得你结婚的这件事情是我在捣乱？憋不住了，终于说出来了啊！不是你明明喜欢马龙，你就直说呀，你背后做那些小动作有意思吗？你怎么会觉得我喜欢马龙呢？其实想想吧，我挺同情你的。你说你明明那么喜欢人家，你还不敢承认，还非愣把我往他身边推。要不是那天我听见马龙对刘东说的那些话，我还不知道你是在利用我试探刺激马龙，我也就稀里糊涂嫁了。我现在连洞房都入了，你不后悔吗？你在说什么呢？我都知道了，你还装什么呀？茉莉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这么生气吗？我不光是因为你喜欢马龙，我更生气的是你一直把我当傻瓜，你一直把我当棋子，心里就根本没把我当我朋友。